这儿女婚姻之事怎能由得自己呢？嗯，自古以来那都是父母做主啊。父亲母亲，孩儿十分感激二老对孩儿费心了，只是孩儿现在尚未功成名就，不宜过早谈婚论嫁。至于我的婚姻大事嘛，我们还是以后再说吧。你这个孩子就太固执，不愿意过早成家可以，但是总要把亲事定下来。你觉得什么时候合适了，什么时候再办喜事儿，也不迟嘛。母亲，我还年轻，我还需要经过历练才能有所建树。而且，如果要是现在就让我结婚的话，岂不是让人家白白等上几年，浪费了青春？现在社会讲究的是男女公开自由交往，我们同学结婚的对象全都是自己找的，经过慢慢的恋爱，最后才可以结合。如果要是现在让我跟一个素不相识的人结婚的话，不瞒二老说，孩儿是万万做不到的。林家这姑娘，我和你爸爸都非常喜欢，那长相生上十个八个孩子都不成问题。再说呀，林家和咱们家有门当户对，这门亲事是再合适不过了。母亲，能生并不一定能成为我们柳家的媳妇儿，而且门户是否相当并不重要，重要的是我跟他之间是否有感情。你这个孩子怎么读了几年洋学堂，满脑子都是些乱七八糟的东西啊！我送你出去读书不是让你读回来气我的。门第不重要，难道你想娶个傻丫头？父亲，父亲，嫂子，你是不是每天都要喝两杯啊？我这有点好酒，请你喝一杯啊。来，给我碗上。哎，七少爷，您今天啊可要跟我们家少奶奶多喝几杯。嗯，知道了，谢谢。今天怎么这么客气啊？哎呀，虽然我是你弟弟，但到这儿来吃饭怎么算是客吧，应该客气一点。你去吧，这不用你了。嗯，下去吧。怎么样，你觉得这丫头还机灵吗？大嫂，强将手下无弱兵啊，那还用说吗？来喝一杯啊。哦，好。哎，怎么了，大嫂？这么高兴啊？我是笑你呢。笑我？笑我什么呀？你不是喜欢小莲吗？我让她去伺候你好不好？大嫂，你说什么笑话呢？你真把我当成《红楼梦》里面的宝二爷了？没结婚也让丫鬟们伺候着？就这一句话呀，被父亲听见了，非骂死我不可。为什么我说您误会呢？你想想，我不单单对小莲这样，我对秋香啊、阿兰啊都是一样的。他们这帮可怜虫，我怎么舍得把他们当下人一样使唤呢？你以为我让你来吃饭是跟你讲理来了吗？实话告诉你吧，小莲我是不打算把她留在身边了。大嫂，刚刚我看见你们俩感情挺好的，就算她做错什么，你骂她一次，她绝不会犯第二次的。这么说你是在护着他喽？我怎么又护着他了？我只是说真话罢了。哎，我真搞不明白，他到底做错什么，你非要把他送走啊？傻瓜，你连女大不中留这句话都不知道吗？女大不中留，送到我那儿中留了？要是前几年是个小孩还没什么，现在他已经成人了。成人怎么了？我没来之前你大哥就喜欢使唤丫头呢。哎，大嫂，是不是因为大哥他？哎呀，你挺大的姑娘了，怎么做事还这么毛手毛脚的呀？哎呀，不就打碎一个碗吗？大少奶奶也不会说你的，你哭什么呀？我没哭。
你还说没哭呢，眼睛都红了。我才没哭呢，刚才是烟灰飞到眼睛里了，我自己揉的。得了，咱们赶紧收拾收拾吧，啊，别哭了。哪位？啊，是嫂子。您放心吧，秀珠妹妹她挺好的。啊，只不过她总在这儿住也不是个事儿啊，您说是不是？什么？您要接她回家？对，伯言说他要亲自去接秀珠妹妹回来呢。哎，那就不劳大驾了，我想办法送她回去好了。哎，麻烦你跟她说一下哈。好。再见啊。好，再见。谁来的电话把我给吵醒了？你快起来吧，你哥哥要来接你回家了。我不回去，我一辈子也不回去。我还能管你一辈子不成吗？谁让你管我一辈子了？你想轰我走是不是？我走就是了。哎，站住。堂堂副总理家的大小姐，披头散发往外跑，像什么样子啊？你呀，真不会做女人。做女人什么样？成天在男人面前唯命是从、卑躬屈膝吗？我不会，我一辈子也做不来。好，我说不过你，你快梳洗梳洗，待会儿我请你到夜巴黎去吃大餐，好不好？真的。哎，哪儿去？到二楼包间去。不用破费了，反正又没有外人。能请到白大小姐我都荣幸啊，快走吧。哎哎，秀珠妹妹，对不起了，我也是好心呐。你们一家人好好用餐吧，那我先走了。玉芬妹妹，留下来一起用餐吧。不用客气了，你们好好聊聊。玉芬姐，你不许走，你要是走的话我也走。这一起用餐吧。啊，那好吧。哎，坐。我知道你很委屈，你以为我心里就好受了吗？你是我的亲妹妹，唯一的亲妹妹，我有责任安排好你的生活，让你一生都幸福。你怎么安排好我的生活？你又要用那套家长式的方法来干预我的私生活吗？秀珠，妹妹，咱们一边吃一边说行吗？来，秀珠妹妹，快点吃吧，今天的牛排煎得蛮适度的。从今天起，哥哥再不管你的私生活了，你愿意和谁好就和谁好，愿意和谁交朋友就和谁交朋友，哥哥一概不过问。我才不乱交友呢，
我就是……就是喜欢金燕西是吧？我知道，你们俩也不是一天两天的，从小青梅竹马，两小无猜。最近和他怎么样了？要不要哥哥帮你去金家给说说？哎呀，不用你管，现在人家提倡婚姻自由，再说人家燕西又没向我求过婚，现在上赶着去求人家，多不体面呢。你看还是秀珠聪明啊，哥哥对这种谈婚论嫁的事儿一概不通。不过你得抓紧点才是啊。哥哥不是反对我和金燕西来往的吗？哦，那是过去的气话，从今天起啊，你就大胆地追求你喜欢的人，哥哥给你做后盾。真的？那谢谢哥哥，嫂嫂。嗯、来来来，吃吧。总理，白副总理求见。总理。啊。伯言，你今天怎么有空过来？真是难得呀！早就想前来探望总理了。请坐吧。您是知道的，政府里杂事繁忙，我总也脱不开身，还请总理见谅哦。不必客气。你怎么样？还好吧？嗯，全仰仗总理栽培。学生这一项还算顺手。总理，我今天来是向您报喜讯的。我能有什么喜讯？昨晚总统向我透露，他有意请您复出。总统身边人才济济，何必让我复出？哎，这不是勉为其难吗？外面目前时局动荡，只有总理您才能力挽狂澜。我看经过这次反复，总统他对您更是心悦诚服了。伯言，我这话如何？总理啊，您这画的莫不是黄山的千年古松吧？哼哼。伯言的眼力果然不错。哎呀，您这话是入了神了。您看，这天上风云变幻，这黄山千年古松巍然屹立，千年不倒。总理，这不是您自个儿的自画像吧？栖峰之劲草，板荡是忠臣的。女士们、先生们，今天各位光临寒舍，参加今天的花会，必然感到十分荣幸。承蒙各位鼎力相助，使鄙人重返政坛，今后当以各位携手，报效国家。谢谢光临，谢谢光临，谢谢光临。哎，总理，恭喜恭喜恭喜！哎，哎，哎，邱小姐怎么一个人坐着呀？能否赏脸跳个舞啊？我是刚学的，跳的不好。人大名鼎鼎，电影明星也会谦虚吗？来，请。那好吧。
珠妹妹怎么一个人跑这儿来了？秀珠妹妹怎么了？为什么不去跳舞？那的人太多，怪腻的。我来找玉芬姐聊聊天。你别骗我了，你是最喜欢热闹的，是不是嫌主人招待不周呀？小两口闹别扭好几天了，你不知道吗？哎呦，那我还真不知道。不过我刚刚看见燕西在那笑容满面的跳舞，不像生气的样子呀。他跟谁在跳舞？那个邱小姐。这也太不像话了吧！今天他是主人，自己的好朋友来了，他不但不理睬，还跟一个生人在跳舞，这实在是太不给人面子了。你看，你看，都是你没话找话，惹人家伤心了吧？人家受了委屈，我还不能安慰两句吗？好了好了，别哭了。哎呀，好了，你看你这么大个姑娘，还跟孩子似的。讨厌，别闹。行了，别撒娇了啊。好了，别哭了。不看僧面看佛面，今天老爷子复出，重登总理大位，你这样一直哭丧着脸，多不吉利呀、啊！可不是吗？你看爸爸今天多高兴啊，比当年当上总理的时候还激动呢。人也真是的，此一时彼一时。爸爸当总理的时候，家里门庭若市的，被免职的这两个月又是冷冷清清的，今天复了职，你再看又成车水马龙了。可不是吗？要不政界怎么争权夺利？争得脸红脖子粗的，打得你死我活的。得了，咱们出去凑凑热闹，省着老太太又要挑理了。嗯，好，走吧，咱们该入席了。哎呀，走吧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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这么大了还撒娇。怎么会喝醉呢？只是因为看到这么美的情景，怎能让人不想亲近呢？不是不想跟你亲近，只是让白小姐看到了，恐怕她会不高兴吧。大家都是朋友嘛，现在的社会，男女可以公开交往的。你也是我的朋友啊。话虽然这么说，但我们总是不好和白小姐相比的。你们这些朋友在我心目当中分量都是一样的。对了，你上次借我的那些杂志真是很好看，上面有很多明星的照片。你也是明星啊，并且最近来了好几本呢，有一本上面还有你的照片呢。哦，是吗？那好极了，可不可以再借我几本啊？好啊，跟我去书房吧，走吧。总理的复出，既是驾驭形势，又是顺乎民心，也是学生们意料之中的事儿啊。总理德高望重，无愧当今政坛第一人呐。不敢当，你这样讲，把总统置于何地啊？子恒今日复出，也有劳各位多方周旋啊。不过，两个多月来，我隐居山中，纵观天下，时局动荡。今日主持国政，也是勉为其难呐。在总理的领导下，一定能澄清政坛，开创新局。好，借雄起的吉言啊！不过，我的付出未必是人人都心悦诚服吧。怎么会呢？在下和诸位同仁一定会努力同心，拥戴总理，共赴时艰，开创大局。但愿，
但愿。秋小姐，又来了好多新的杂志，随便看，不用客气啊。七爷可真是个学识渊博的人啊。哎呀，你又来了又来了，别奉承我了啊，跟您比起来我简直是不学无术的。七爷太客气了。哟，坐。我打算明天请七爷去德国饭店喝两杯，不知七爷肯不肯赏脸。干嘛去那么远的地方啊？那儿比较安静啊，不像北京饭店那么乱。看来邱小姐一定是有事相求吧。白小姐，我能不能请你跳个舞啊？对不起，我不会。哎，那不要紧啊，咱们俩可以随便聊聊天嘛。你烦不烦呢？哎，我想啊，如果你要是累了的话，我就先送你回家吧。来来来来来来来。哎，怎么喝醉了？啊！怎么了，宝山？怎么了，宝山？我有事儿要请教七爷。其实邱小姐都不懂的事儿，我怎么能懂呢？七爷，你难道不明白吗？有些男人懂的事情，女人是不明白的。哦，邱小姐开始讨教男人的问题，是不是和男朋友闹别扭了？七爷，七爷，干嘛呀？啊，大惊小怪的，没看见有客人吗？七少爷，白小姐喝醉了，太太请你赶紧过去一趟呢。怎么了？宝善，没事啊。怎么了，宝善？宝善，怎么了？他打我。你活该。赶快把他送回白公馆，再闹下去成何体统啊！没事没事，大家请继续啊，请用。我。再稳点儿。我刚才是不是很失态？还好吧。你是不是真以为我醉了？嗯哼。哼，我没醉，我是装的。那你没醉，为什么要打人呢？为了你啊。为了谁也不应该打人。他要抢夺你的爱人，你说我该不该打他？这还算轻的。看你真的是醉了。因为只有这样，才能说出心里话。我是七少奶奶，你的爱人。我们什么时候有过婚约吗？在心里，不在婚约上。这点，你那个邱小姐可不懂。昨天这个白小姐啊，也真是有失体统。熊启也不知道是怎么教导她的，一点规矩都没有。人说有其父必有其子，我看呀，他们是有其兄必有其妹了。哎呀，休得胡言乱语，婆言只是太放任他了。不管怎么说，这样的媳妇儿娶进门来，我看谁也管他不住。谁说要娶她？老爷忘了，
老七不是一直跟他交着朋友吗？这阵子我看白小姐好像有什么心事，不然昨天也不会闹出笑话来。是不是老七？燕西，父亲，听你母亲说，你和几个朋友组织了一个诗社，是真的吗？办诗社的事啊，当然是真的了。既然是真的，怎么也没看见你们做出诗来呀、啊？不是跟一帮无聊的东西在搞什么俱乐部吧？其实我们也不是天天都作诗的，有时候也会和同社的人谈谈话、下下棋什么的。我说怎么样，还不是俱乐部的性质？但是并没有其他人参加呀。你们同社都是些什么人？都是些文人和诗人。说几个给我听听。好啊，有文坛老将李田，古诗词专家卓子豪，新派诗人浩然，还有薛少祖、孔凡尼。行了行了。你们要是真作诗，我自然不反对。你把你们社里的诗拿来给我看看。那我下次做好了之后给咱们商量一下，抄录一份给您送过来看看。这个怎么还要大家同意呢？那就把你自己的诗拿来我看看好了。那我明天送过来给父亲改一改吧。过几天你真的就要结婚了吗？当然啊，我先生家里催得紧，其实我也不同意这么早结婚，想等毕了业以后再说，只是他们家把日子都定好了，只好接了。结婚应该是件很高兴的事，听你这话好像是不愿意结似的。那倒也没有，他对我挺好的，再说天底下哪有十全十美的人，如果不能十全十美，结婚当然会有一点点遗憾。那你的意思是说你对你的未婚夫不太满意？我没有不满意呀，只是一结了婚我就不能来上学了，我有点舍不得离开你们，更舍不得离开学校。我看呀，你不是舍不得离开我们吧，而是舍不得离开教我们国文课的金老师吧。你胡说八道什么呀？你看你看，说到你心里去了吧，要不然啊，你怎么急了？同学们好，我姓石，这节国文课由我来上。那位金老师呢？他是代课老师，不一定来了。冷清秋，班老师，怎么是你啊？我回学校拿点东西，回家吗？嗯，我送你。好。老师再见，早点回去吧。
本来刚想到府上去拜访，没想到在门口碰见你。林老师有什么事儿吗？是关于诗社的事儿，有好多问题想向你舅舅请教，你能帮我通报一声吗？请稍等一下。欧阳老师，请留步。先生怎么知道我的名字？原来您还不知道啊，我们是同事。我到学校去的时候，您刚好放假去了。今天很巧，有缘相会啊。您是？鄙人姓金，名华，字彦西。原来是金公子，久仰了，久仰。哪里哪里，我正在筹办一个诗社，早就耳闻先生的大名和才气，不知道可否移驾到寒舍，亲杯薄酒，也有许多问题想向您请教。哪里，在下才疏学浅，谈不上什么学问。再说我家住的比较远，天黑了就不太好走了。我看还是改天吧。这完全不是问题，聚会之后我可以用我们家的车子送你回去，他们道路记得熟，根本不是问题。哎呀，金七爷来了。快请快请。燕西有些小问题想请教先生，因为来得太匆忙，没有事先通知，真是不好意思。您不要客气，金七爷能来舍下真是蓬荜生辉呀、啊、我们冷宅上下都十分的欢喜呀、啊、哪里。哎，刚好给您介绍一位新朋友，他的才学文章无人可比，今日巧遇，咱们一起聚一聚如何呀、啊、哎呀，幸会幸会，在下宋世清，在下欧阳于坚，请多多指教。哎呀，你看，光顾着讲话来，里边请里边请。哎，不如二位到我那儿坐一坐，我叫下人们备些酒菜，咱们可以痛痛快快的聊一聊，写些诗文出来如何呀？如此甚好。哎，二位请先行一步，我去换件衣服，稍后就来。啊，好好好，一会儿见。哎，好好好，请欧阳先生这边。七爷回来了。您请。这不是欧阳先生吗？我以前从未见过先生，先生怎么也知道我的名字啊？其实欧阳先生的诗文远播，谁能不知道您的大名呢？请。哎，里边请。赶紧的备些酒菜，我要在家里请客，到隔壁把宋先生接过来。哎，是七爷。嗯，不错不错，这件新衣服今天终于派上了用场啊。二弟啊，遇上了什么高兴的事儿让你这么大惊小怪的？我要到金公馆去赴宴，是金七爷亲自登门请我的。哎呀，这金公馆请人本来就是一件很光荣的事情，一般呢叫个听差的拿着片子去叫一下就行了。哎，哪有金七爷亲自来请的呀？这足见他对我这个老师是多么的重视了。哎，今天啊，我一定要写上几首好诗来报答七爷他老人家的大恩大德呀。人家请你啊，我看也是件平常的事儿，你怎么就高兴成这个样子，连自己的辈分都忘了，这不免有失体面了吧。哎，这你可说错了啊，七爷能亲自登门来请我，这就是最大的面子。至于辈分嘛，自古以来就有尊卑之分，不单单是我称呼七爷他老人家，那金公馆里好多比我年纪大的人不都这样称呼他老人家吗？那你又不是他们家的听差，我们也不是他们家的下人，你这么没来由的乱称呼，岂不把我们也降低了辈分？好好好好，从今以后他老人家这个词儿我不再用了，这总行了吧？嗯，这就对了。哎，舅老爷啊。舅老爷，金家的管家接您来了。那好，让他稍等，我马上就去啊。哎，欧阳先生，请请。
这世间竟有这样的美玉，真是我生平仅见的。再好看也是个玩意儿，如果欧阳兄喜欢，送给你了。这哪里使得？想这美玉一定价值连城，金兄抬手将之送于他人，此等豪情，也是我生平仅见的。看来欧阳先生这一句话有那么一点点嘲讽我的意思，但是我金燕西从未有过一句虚言。美玉钱财对于我来说不能为之粪土，但也都是些稀松平常之事。更何况我朋友喜欢，我必相赠。兄弟情义无价嘛。金兄此等豪情，真是令人敬重。只是不知在金兄眼里，有没有不可让于他人的东西呢？不可让于他人，也有一些。其一，父母的恩情不能忘记。其二，兄弟的情谊不能舍弃。第三，自己的爱人不能让与他人。说笑了。七爷说的有理。七爷，酒席已经备好了，宋先生已经到了。欧阳先生，请吧。为了款待二位先生，我们七爷下去吧。啊，是七爷，二位慢用。七爷如此破费，真是不敢当啊。哎，只是备下一些简单的酒菜以表心意，不用客气，请。好好好，来，燕西，先干为敬。其实今天请二位来，实不相瞒，却有一事相求。我曾经记得在家父面前夸下海口，想成立一个诗社，写出好的诗词给他老人家看。可是这春夏日子匆匆的过去，诗社却连一点眉目都没有。家父倒是多次想看我写的诗词，我却怎么也拿不出手来。所以今天我恳请二位能够邀上几位能写诗作赋的朋友，共同把这个诗社成立起来。到时候写出好的诗词给他看，也算了却我的一桩心事。不然这几天回家，实在是很难面对他老人家呀。好。别的事情我帮不上七爷什么忙，不过我去世的姐夫曾是慈父名家，我虽然稍逊他一筹呢，但是对诗词歌赋却是略通一二，所以这诗社的事情我倒是可以帮七爷张罗张罗。那么欧阳兄呢，能否帮小弟一个忙呢？在下怎么好担当这样的重任呢？真是太客气了，欧阳兄。如果您都不能当此重任，那岂不是让小弟更无地自容了？来，喝酒。请。你知道我为什么买圈子胡同的房子吗？不知道。我猜你也不知道。那你知道我为什么在学校当老师吗？我也不知道。也被我猜中了。那你知道今天我为什么要请你喝酒吗？因为我们是朋友。错，又猜错了。难道我们不是朋友吗？在我请你喝酒之前，我们不是朋友。不是吧？那你为什么请我喝酒啊？秘密。
不告诉你。谢谢你，不谢。来，我提的问题你还没回答呢。我猜不到。我可以告诉你，那是因为青丘。我喜欢他，我喜欢他。